皇帝愚孝的下场有多惨，北魏孝文帝任杀母仇人为生母，甚至为其守孝三年禁绝酒色，结果死去的冯太后竟然回报给他一位出轨还气死他的皇后，而且孝文帝还根本奈何不了这位皇后，当真是一代雄主的悲哀。那么这位皇后到底有多无耻？北魏孝文帝最终是如何处置她的？孝文帝是北魏的第六位君王，他名叫拓跋宏，是献文帝拓跋宏的长子。他三岁被立为皇太子，五岁的时候献文帝退位，自称太上皇，拓跋宏呢也就坐上皇帝之位。不过北魏政权并没有在他手里，大小政务多数是冯太后做主。冯太后早在拓跋宏刚被立为太子时，按照北魏子贵母死的制度，便赐死他的亲生母亲李氏，还诛杀李氏全族，并且他在拓跋宏十岁的时候还毒死献文帝临朝称制。可惜拓跋宏根本不清楚内情，也不知自己的亲生母亲是谁，他自幼跟随冯太后长大，将这位祖母视为亲生母亲。出于孝顺的缘故，拓跋宏无论处理什么政务都会先请示冯太后，而冯太后对拓跋宏并不好。在寒冬时节，他曾将拓跋宏幽禁在空房子里三天，不让他吃饭，还一度打算将其废去，幸亏朝臣们激烈反对，拓跋宏才被放出来。后来拓跋宏又遭人暗中诬陷，冯太后不分青红皂白，直接处罚他杖刑之罪。虽然拓跋宏对冯太后的所作所为感到不满，但他是一个仁孝的继位者，对冯太后依旧怀有深厚的感情。太和十四年九月，49岁的冯太后离开人世，此时孝文帝拓跋宏已经23岁，他对祖母的去世悲痛万分，坚持为其守孝三年，并且在此期间他不食荤腥，禁绝酒色，这使得朝臣为之敬佩，孝文帝在朝中的威信力逐渐提升。此后很长一段时间里，孝文帝都将重心关注在国事上，他上整顿吏治，改革官制，下颁布均田令，改革国家税制和租调制度，并全面推行汉化改。孝文帝迁都洛阳后，下令让胡人改穿汉人服装，还要学习说汉话，一时间朝臣贵族激烈反对起来。孝文帝力排众议，率先改姓为元，还带头穿汉服，然后下令30岁以上的国民自便行事，30岁以下全部要改习汉语，官民一律穿汉人服装，否则严惩不贷，这才推动改革的进程。那么孝文帝这么做到底有没有意义？孝文帝治理了国家大事，却对自己出轨的皇后无可奈何，这位皇后到底是谁？她跟孝文帝有怎样的一段纠葛？孝文帝推行汉化改革，让鲜卑经济、军事、文化等诸多方面得以飞速发展，同时他这一举措还缓解民族间的隔阂，史称孝文帝中兴。但就是这样一代雄主，最终却被皇后气到吐血。那么整件事情的起末如何？最开始孝文帝宠爱的是长子拓跋寻的母亲林氏，当时冯太后要立拓跋寻为太子，根据宫中惯例，太子的母亲要被处死，孝文帝对林氏非常疼爱，请求冯太后可以饶过林氏，并坚持要立林氏为皇后。冯太后出于对自身权力的考虑，依旧固执地赐死林氏，这让孝文帝格外难受，他对选皇后一事呢也就再也没有心思，全凭冯太后做主。冯太后有自己的思量，他为巩固自身的权势，决定让哥哥冯熙的嫡女冯媛嫁入皇室，但当时的冯媛年仅13岁，冯太后呢也就将冯熙小妾常氏的两个女儿，也就是冯妙莲和冯山，先送进宫陪伴孝文帝。冯妙莲是个有心计的女子，她得知孝文帝喜欢吃鹅掌，便精心烧制鹅掌，了解到孝文帝喜欢音乐和文学，她就苦学音乐和文学，言而总之，只要是孝文帝感兴趣的，他都会借机吸引其注意，也使得孝文帝对他们格外喜爱。刚入宫的两人很快就被封为贵人，可惜两人的好日子没过多久，冯氏姐妹入宫后的第三年，一场灾难接踵而来，冯山因难产而死，紧接着冯妙莲患上咳血之症，孝文帝十分伤心，但找遍名医也没有用，
这时候冯太后担心冯妙莲会传染其他人，将其送到冯府的家庙做了尼姑，然后把哥哥冯熙的嫡女冯媛接进内宫。太和十七年，孝文帝为冯太后扶丧期满后，他遵从冯太后遗愿，册立冯媛为皇后。而冯妙莲这边，冯府请了一个名叫高菩萨的医生为他治病，孤男寡女共处一室，两人很快苟且在一起。等冯妙莲的病康复后，高菩萨仍然以看病为由经常跟冯妙莲私通，而孝文帝百忙之中收到冯妙莲痊愈的消息，他派人将其迎回后宫。她是北魏最无耻荒淫的皇后，气得一代帝王拍案吐血。那么她最终的结局如何呢？以尼姑身份再次蜕变为宠妃，冯妙莲靠着从高菩萨那儿学的配药法子配制了鸡香丸。她将药丸放在肚脐深处，浑身散发阵阵香味，这让孝文帝格外宠爱，不久封她做了左昭仪，其地位呢仅次于皇后冯媛。在这段时间中，冯妙莲可以说是宠冠后宫，她也渐渐变得恃宠而骄。尽管皇后冯媛是她同父异母的妹妹，冯妙莲为了取代对方的皇后之位，时常在孝文帝面前说冯媛的坏话。而皇后冯媛思想比较保守，她在孝文帝推行汉化改革之时还拒绝穿汉服说汉语，孝文帝对此极为不满。冯妙莲趁机对冯媛大加诋毁，孝文帝恼羞成怒，没过多久便下旨把冯媛废为庶人，让她迁居宫中的瑶光寺为尼。太和二十一年，孝文帝领兵南征，在离京之前，他把冯妙莲立为皇后，冯妙莲终算得偿所愿。只是令孝文帝没想到的是，这位皇后着实德不配位。孝文帝在外领兵期间，冯妙莲按耐不住寂寞，暗地让高菩萨假冒太监进入后宫。天下没有不透风的窗户，两人丑行后宫众人很快得知，宦官刘腾实在是看不下去，从洛阳匆匆赶赴前线，将冯妙莲和高菩萨的行径告诉给孝文帝。孝文帝却不相信冯妙莲的所作所为，但也因此忧思成疾病重了。冯妙莲得知后更加肆无忌惮，还跟高菩萨同榻而卧。孝文帝的皇妹彭城公主怒不可遏，她也从洛阳赶来前线，向孝文帝密报皇后在宫中的丑行。孝文帝这才不得不接受冯妙莲失德的现实，一时间他极怒攻心，病情变得更加沉重。但为了避免打草惊蛇，孝文帝暂时选择隐忍，将这个消息封锁起来。而冯妙莲收到刘腾和彭城公主告状的事情，他立刻把高菩萨送出宫外，并向母亲常氏求助。常氏和冯妙莲经过一番商议，决定破罐子破摔，他们直接找来女巫诅咒孝文帝速死，并图谋另立少主临朝称制。孝文帝在病情好转后呢，立马赶回洛阳，派人捉拿高菩萨、双蒙等人。从这些人口中，孝文帝彻底了解冯妙莲的丑行，以及母女两人让女巫诅咒自己早死等事。孝文帝差点气昏过去，但冯妙莲痛哭流涕，叩头求饶。孝文帝念及两人以往的旧情，最后选择宽饶冯妙莲，只诛杀高菩萨了事。而且孝文帝连冯妙莲的皇后之位都没忍心废黜，仍然让她居住宫中。可是冯妙莲不思悔改，在宫中依然飞扬跋扈的行事。当孝文帝派宦官跟他传旨时，他竟然直言自己是皇后，皇帝有话当面来说。孝文帝得知后气得拍案吐血。公元四九九年三月，孝文帝再次南征，他预感自己即将去世，又担心冯妙莲会借皇后之名为非作歹，于是交代弟弟彭城王元协处死冯妙莲。而冯妙莲临死竟然撒泼，直到被迫饮下一杯毒酒，他的生命才走向完结。